国际赛事接踵而来，冬奥六强一资格赛也即将在6月16号正式开打。不过层出不穷的疫苗副作用也让选手们产生实打疑虑，担心影响正在进行的中职例行赛。中华队总教练洪一中以身作则，和高志刚等教练团成员抢第一批施打，希望可以为选手们打一剂强心针。我们今天差不多有将近20个人员到这里来注射，那当然其中教练团是比较多了啊，因为选手这段期间他还在比赛，所以我们教练团，因为我们比赛不用用到我们，所以我们先来这里先注射啊，那看我们的感觉怎么样，回去跟选手讲。那假如说不效果都还 OK 的话，不影响到比赛的话，我想陆陆续续选手会开始接种。不过疫苗对于每个人的影响效果不尽相同，为了避免球员因为身体不适影响出赛，增加额外的负担，甚至对球队战绩产生变数，施打时间也成为一门学问。我们要打六强一的关系，那现在不打的话，因为第二季还要隔那么久嘛，所以这个时间上一定要尽快的把它施打完。假如说选手要打的话，可能也会找一些就是比赛完然后隔天没有比赛，这样那种时间点来打的话是比较适合，因为不敢保证说每个人打下去都没有反应嘛。那大部分我听到的都差不多一天左右，所以我们可能叫选手来打的话，可能就是隔天没有比赛，这个情况是比较适合的。尽管台湾疫情相较其他国家就像仅存的一块净土，但洪总也希望选手们能够居安思危，为争取冬奥门票做最周全的准备。我来体育新闻采访报道。